客户呢竟然在青丘区买到了四字头的现房，你敢相信吗？客户呢是从贵港上来的南宁置业的一个大姐，预算有限，首付呢在10万到15万中间，需求两房三房都可以，主要呢是在南宁有个居住的地方就可以了，不考虑学区，不考虑地铁这些。然后呢我就带客户看了龙岗的江湾和鸣啊，江湾明珠，还有五向南的江工程。客户的话呢很喜欢江湾和鸣，基本上都是可以落定了89平的朝南三房。但是呢跟客户一起来的老人呢觉得这里离他住的地方比较远，他住在东盟商务区，所以呢指定要去看一下柳沙半岛的一个安置房，新天地才五字头，很便宜，关键是已经是现房了。所以呢看了之后，最后一家人经过一个下午的讨论呢，还是决定买柳沙的现房，单价五字头，是真心便宜，位置也好。柳沙半岛的核心区呢，过桥就是五项总部基地，而且的话呢周边配套也很齐全，什么菜市、超市、影院，江边足球场、篮球场等等应有尽有。抛开楼盘的性质来看的话呢，这个楼盘确实是真心不错，自住或者说拿来出租的话呢都是很好的。对于客户来说的话呢，最重要的两点，一是现房马上可以入住了，对客户的触动性很大，很多客户已经在装修。第二呢就是距离客户的妈妈家呢确实很近，客户的妈妈住在东盟商务区，柳沙过去的话呢就很近，如果买在龙岗的话确实有点远。对于这个选择的话呢，我个人的话呢肯定是尊重客户的选择，毕竟客户的需求才是最重要的。尽管房子的性质的话呢是安置房，但已经是现房了，安全性也绝对没有问题，很多业主的话呢都已经住进去，再加上周边配套也确实很完善。最后的话呢，你对这个事情是怎么看的呢？你觉得应该买商品房呢还是安置房？